无人八无人机是我们国家的第一代隐身高速无人机，国军有兵出现在天安门广场上，外形特奇特啊。有人说呢，像四分之一块披萨，它采取了飞翼形式的布局，而且采取了火箭发动机，在空中呢有双二的美称，第一呢是20000米的升限，第二是2马赫，说明呢今后在周边进行大范围高速的侦察，它有非常独特的功能。到目前为止，全世界这种无人机是唯一的。美国虽然也开发了很多这种隐身无人机，但是离高速啊距离特别远，所以美国目前呢在隐身方面往前冲了一步。但是中国同样在无人机方面向前走了两步，一步呢是隐身，另外一步是高速。全球范围内把两个点结合到一起的国家，到现在就是中国一家，而且就在中国航展，包括在国庆阅兵中进行了公开展示。所以中国自信啊，中国精神，中国创新，通过这架无人机得到了很好的实现。那这架无人机今后的使用场景非常复杂，而且呢在各种作战任务行动中也能发挥重要作用。我记得国庆阅兵的时候把它叫临近空间飞行器，也就是说它的飞行高度超过了一般的无人机，超过了一般的航空器。通过它的大范围侦察行动，可以清晰地定位航母在哪儿，重要目标藏在什么地方，这样通过天上看一眼，精确定位之后，就可以为其他的像歼20的出击，另外还有远程导弹的打击提供非常好的靶标。而且它在侦察过程中，对方的防空反导体系没有太好的办法，要么你看不到，要不拦不着，所以特别着急。那这款无人机呢，对于撕破对方的防空预警体系有重要作用。如果按照我们的设想，它既可以携带多模态的侦察系统对目标进行侦察，还可以携带战斗部啊，通过像整体战斗部、像这个电磁脉冲战斗部，还有其他的字母战斗部，对对方的机场目标，包括航空母舰进行攻击。这样它所形成的能力叫察打一体啊，而且是比美国那个察打一体要高端。你看美国的什么捕食者啊，什么黑死神呀、亚音速啊、小炸弹，我们呢是这个超音速隐身，而且呢用这个超强的动能战斗部，再加上这个爆炸战斗部，对目标构成双重杀伤效果。所以这架无人机以真身的形式在珠海现身，说明自信、公开、透明，几乎成了中国航展的主要符号。